抖音。吗？我帮我看。你干啥了？抖音。我在家。抖音。我打了多少个喷嚏？能数一下吗？你们能？不下7、8个了。谁在骂你？我不知道呀。哎呦！哎呦我操！飞起来了。MT3谁啊？不出来了。哎呦我！来车！哎，跑了，往后面跑了，2个人。我这里有3甲，对，再往前面一点。去，哥们儿。我救我。还找鸡呢，小黑子。小黑子你过分了。我打了多少个喷嚏？能数一下吗？你们能？不下7、8个了。啊！哐哐打，你还没听着？趴你耳边打呗。抖音。抖音。我想打喷嚏，把声音调小一点。不好意思，这个麦克风不能静音，不好意思，我刚刚不是让你们把声音调小一点了吗？不好意思，桌子不太稳，不好意思啊。小猫也感冒了，不好意思，孩子感冒了。哎我操！哎，我操！我都吓死我了。都怪你们非要听这个，非要听这个。我说好好的采耳不行吗？非要听这个。抖音。抖音。把纸巾搓成这么尖。抖音。就ต้องกินแล้วแหละ เขาเรียกว่าไลฟ์แห่งการจาม
想什么？ไม่ให้เพ้อเพลินไม่มีตอนไหนไม่ทุกคนไม่อยากคุยกับหนูแล้วเหรอ Oh boy you keep me ในใจ抖音。